好，这个林下经济呢，是借助林地的生态环境，在林冠下开展复合式的产业经营，甚至发展旅游、环境教育、森林疗愈，顾及林木生长以及生长的森林副产物，充分发挥森林环境永续经营跟社会经济的综合效益。29号上午呢，林务局花莲林管处在花莲市农会国府碾米厂举办了林下经济产业生态教室建制的成果展。发展林下经济，兼顾生态、经济以及社会指标。作物的选择除了考量市场的价值之外，也符合当地居民以及原住民的需求，以活化在地经济、深具地区特色的产品，并且让租地造林者可以在造林的过程当中，利用林下空间发展出其他经济收入的来源。那因为租地造林，它是一个需要非常长时间才能够收获的一个产业。那为了让我们的租地造林人在这个主产物，也就是造林这件事情上面能够持续的去推动，那它需要一些经济来源。那我们不希望是民众都是在林班地里面种果树，所以我们希望是不是能够推展一些不妨碍主产物生产的这样的方式去做林下经济，让他们有一些产业可以提升，把这个林下经济能够产生它附加价值更高的这个农业产值。我觉得我们其实县府也可以从这样的方式去思考份去做这样附加价值的使用。林下产业包含养蜂之外，当地部落族人更是以容易管理以及生长的左香草研发出止痒膏等副产品，作为林下经济发展策略的作物选项。这个就是它的那个蜂蜡，因为这一个它不住的话，或者是蜕皮，我们要把它取下来，然后取下来丢掉可惜，那我们就做另外一个产品去结合，所以就想到左手香啊，因为左手香好取得。左手香本身它有解毒镇痛的作用，消炎的功效，所以呢就把它结合蜂蜡。依照林业发展适应性的林下经济，也需符合当地地主或是族人的需求，以活化当地的经济，生产具有当地特色的产品，栽种适合的作物，来发展林下经济的附加价值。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